大家好，今天分享列缺穴。列缺穴是人体腧穴之一，属于手太阴肺经之络穴。取穴时取左手两手虎口自然相对，右手食指按在左手腕桡骨茎突上，食指下就有一个骨裂地方。列缺，顾名思义，列缺你手感觉有裂缝就对了。古语有句头项寻列缺，故而列缺穴擅长治疗头疼、失眠、面瘫、偏头痛、齿痛、口眼歪斜、向强痛等疾病，对哮喘、喉咙疼、不孕症也是特效穴。可针可灸可按摩，针灸斜刺0.5寸到1寸，没针灸条件可按摩，每次按摩3至5分钟，一天按摩3到5次，有时间可多次按摩。谢谢大家观看。